每次过安检，是不是总被安检员用小纸条扫一下？你肯定也知道这是爆炸物检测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张小小的纸条是怎么做到的？首先得从刑侦学中的罗卡定律说起，凡接触必留痕。只要接触过爆炸物，即便你刻意清洗，仍可能有微量颗粒残留。而这张小纸条就是超级吸附式纸，能抓住万亿分之一克的极微量残留。扫完后，工作人员把纸条插进仪器，这时登场的是离子迁移谱技术，简单说就是给残留物做身份鉴定。样品被高温气化电离，不同物质的离子在电场里跑得有快有慢，每种速度都是独家身份。仪器比对数据库，几秒钟就能判断纸上有没有硝酸盐、硝基化合物等爆炸物成分，稍有异常立刻报警。你搞懂了吗？